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财经即时通，我是莹莹。今天邀请到林瑞宏分析师老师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ohn。老师，我们最近看到国际上真的是不太平静，那么原物料就开始价格往上涨，尤其是棕榈油，它的价格也是哇，涨得很惊人。那么投资朋友该怎么看呢，老师？那我们今天就要来介绍一下原物料类股哈，是，因为大家想到就是什么股票比较会涨，第一个一定想到电子股。对。但其实，在国际的情势比较动荡不安的时候，其实原物料类股它涨幅不输那些电子股。是。我们现在直接来看看黄金，黄金走势，因为最大的新闻最近就是那个美伊冲突嘛，对，就是美国去暗杀他们的军事指挥官，叫什么苏雷曼尼。对。对，那还有就是伊朗去射两颗飞弹，在美国基地那边，所以黄金也应声大涨，对，现在已经超过7年的新高，已经来到1600块钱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档，那你看石油走势也是从去年的低档40块，现在已经上涨了50%到60%了。是，对，那这也是因为美伊冲突，对，所以它原物料价格，因为怕伊朗去就是影响到那个原油的供应。对，那很多人都说像那个原油、黄金啊上涨了之后，是不是会造成经济的最后一个陌生段？对，因为之前很常发生，就是原油跟黄金就是上，应该说他们在经济的末端的时候上涨，所以很容易造成就是经济的这个反转，是会有个恐慌。因为你看啊，原物料类股上涨就代表就是你经济的消费，它的那个原物料变贵了，对对，那整个经济就会开始反转。那我觉得这个现象大家还不太需要去担心，因为它离就是真正会影响到经济的那个价格，那种90块、100块以上，就是其实离之前高点啊都还有一段距离，是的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不用去担心这个点。然后看一下下一张，那我们今天主要的主题啦，是要来介绍怎么借由原物料类股的涨跌，是来去操作台股某些的原物料类股的股票。是的，像我们之前赖超常提到的就是水泥的价格之前就是一日一价，因为中国有几个政策，比如说错峰生产，就是 A 厂商是1到3月生产，那 B 厂商是4到6月生产，是，所以造成它的产量供应比较不足，对，所以造成那个水泥的价格一直在涨，还有一些环保政策，那时候我就注意到这一点啊，那个水泥价格你可以看一下图片，它上涨到非常夸张，是，那我们就有敏锐的那个眼光，我们要去看一下哪些股票是受惠，所以我们在就是之前有提到43块的亚尼。那之后可以看一下下一档，那看一下亚尼的走势，这几个月才不到2-3个月的时间，它也上涨15%，对，到49块。那今年的 EPS 是5块钱，大概成长了40%。那这种股票的时候，你可以看趁水泥价格很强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趁亚尼就是修正，就是有点修正回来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进场的好机会。是的。那我也不要叫大家再追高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进到我们现在重点啊，是，那这边要仔细听哦。我们看到棕榈油走势应该是去年底，就2019年底10月、11月、12月这个时候上涨幅度最可怕的一个原物料。对，为什么呢？那它为什么会上涨这么可怕呢？你看它已经上涨了82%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台湾有没有相关类股。是，台湾相关类股就是全宇生技。那全宇生技这家是做什么的？它就是做它的棕榈树的生物性肥料。是的，就它种植那个棕榈树啦，就是棕榈树生产出棕榈油，然后它就是种植棕榈树的那个生物性肥料。对，那现在棕榈油价格飙涨嘛，有几个原因，就是印尼它要它的生物性柴油必须要掺杂超过30%的棕榈油。那接下来好死不死，从2018年开始，是，那个棕榈油价格就一直跌，现在已经从3000块，之前从3000块跌到已经1700块，几乎已经腰斩。是，那我们刚刚有说嘛，全宇生技就是出产这个棕榈油的那个棕榈树的那个肥料，是，对嘛？那因为现在农民都快饿死了嘛，对，那怎么办？所以他们就不会去想用这种生物性肥料啊。虽然这种生物性肥料可以提高那个产量跟更环保，但是农夫根本管不了那么多嘛，所以他们就可能不施肥或是使用那种化学性原料，所以导致全宇生技的获利一直跌，所以之前也从100多块现在跌到差不多40几块去做打底，直接下杀了。对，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棕榈树它的种植产量其实有在稍微下降，所以我们之前可以看到棕榈油树的那个产量也在下降，对，所以棕榈油的价格其实有在飙升，因为印尼有一个政策，就他们说生物性柴油必须掺杂超过30%的棕榈油，是，所以你看哦，一增一减下，而且还有今年好像是声音现象，
所以在气候变迁的情况下，数量增加嘛，然后供给减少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棕榈油的价格已经渐渐的从1700块上涨到3000多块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这档全宇生技，大家可以想想看，在棕榈油价格已经飙涨 82% 的情况下，而全宇生技是生产它的那个棕榈树的生物性肥料，那农民会不会改用这些生物性肥料去种植？应该会。对，我们就大家可以去留意看看，去想一下。所以全宇生技在这边40块去做打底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回去做点功课，可以掌握一下这边的原物料的分析。是，感谢林老师的分析。想知道更多相关消息的话，记得加入林老师的 LINE。 那财经即时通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谢谢大家。